誰人在場內對天對地說出老實謊言？誰人在門外向左看右撥起猛烈火焰？若舊時只可跟隨遊蕩在腳邊，10年後都可使你驚惶紅着臉，為求用潛力發光發熱，似花吐綠焰眼前，讓快樂時候停留在這當晚那盛宴，要一切從頭逆轉，不需鮮血錢，倦了吧？其實未到終點，錯或對，今天反了面，明天再並肩，讓歲月沉時人事分秒也在變，就算谷底裏亦能安守，好戲上演，遠走的風景不要思念，用最大能力背水一戰，誰能用沉默冰冷面掩蓋最亂痴纏？誰人在同步各走各路，揭穿各自嘴臉，讓舊時洶湧一場問世在耳邊，熱情後都可轉向突然拿着箭，為求用時日每天每段，最終到達最前，讓美麗良善如像標誌印在臉，要一切從頭逆轉，找到轉捩點，倦了吧？緣分又轉一圈，愛或怨，今天雖了斷，明日再發展，讓歲月沉澱，人事分秒也在變。就算苦底都可以抽身，好戲上演，遠走的風景不要思念，用最大能力背水一戰，最好的光景總有考驗，用最大成就獲得冠冕。